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知豹。今天我们来分享一款不管在 P 圈还是撸毛跨境电商的都会用到的 IP 平台，叫 Let's IP。它是一款分为静态和动态兔子代理的 IP 网站，里面使用的都是真实的 IP，不会被项目识别或异常或者人机验证的情况，所有信息都是被匿名化并难以跟踪。该平台呢，所有 IP 都是支持 HTTPS 跟 SQ 的代理协议。IP 地址超过190个地区，分布在世界各地，包括美国、意大利、德国、新加坡等一些热门国家。该平台的流量是不限制的，也没有网速限制，成功率高达99.8%。IP 是100%自己独享，目前动态还没有开放，只开放了静态购买。静态购买的话是最低63一个月。然后这边的话可以自己选择1个月、2个月、1季度、半年或者1年，1年会有打88折的优惠。这边可以选择自己所需要选择一个国家，选择一个美国，然后选择1年的话呢，也就是756元，然后选择1个月，然后也是63块钱，然后这边是以人民币为计算的。然后支付方式的话呢，对国内用户也是非常友好的，也有支持一些支付宝、还有信用卡跟虚拟货币付款。购买完成之后，可以点击自己的个人中心去查看我们自己所购买的 IP。这边的话呢，也就是我们显示购买的一个 IP， 这边是 IP 信息，还有端口跟账户或者密码。有了这些信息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导入到我们的指纹浏览器里面，然后去进行验证，或者说去优马和电商开业。我们呢，只需要在代理 IP 这边把它的 IP 信息呢填入到这边，我们就选择 SQ， 然后这边把它获得下它的 IP 信息，选择 SQ 之后。把它的IP 还有端口跟账户密码复制下来，我们可以点击去代理检测，我们去看一下它的代理是不是可以使用的。然后这边的话就会显示是可以使用，未在本软件使用过，我们可以点击确定。这样子的话呢，说明呢这个 IP 呢就是已经可以使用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去进行撸毛或者说去进行开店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呢就直接去看一下它的双属性信息，在指纹里面去进行查看，看一下是不是跟我们所设置是一样的。如果说不一样的话呢，我们还需要重新设置。然后设置 IP 地址呢，是我们刚刚输入的 IP 地址。然后西雅图华盛顿，说明呢这边是已经跟那个我们所设置的是一样的3815.145.90，还有 IP 地址是一样的，说明呢我们就已经设置成功了。然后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看一下它的这个网络是怎么样的。我们现在呢，简单的测一个网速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它这边下载速度是达到了差不多67兆，然后上传速度是达到了60兆，这应该算属于一种100兆的宽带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去看一下亚马逊开店，然后进入它的网站是什么样的。然后就是直接进来，然后就是还是挺方便的。从这边看到，在购买衣服没有一些延迟，或者说要重新下载的一个情况。整体下来呢，这个 IP 呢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也可以呢值得大家去进行注册，然后去使用它的这个 IP， 不管是撸毛还是去进行电商开店的一个情况。好了，那以上的视频就分享到这边嘛，有什么问题的话呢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我是知豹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